去维修一台显示 F0 故障的格力柜式空调，客户描述故障是在没有出现 F0 的时候，空调制冷效果挺好，挺正常的。一旦出现这个 F0，就是内外机也不工作，就不制冷了。那通过网上先搜索了解了一下，这个格力 F0，首先是缺氟，再一个就是室内的蒸发器的传感器出现问题，再一个就是电脑板的故障了。那带上大家一起去把它修好，记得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来到空调现场，这客户现在是没开，那把它先开起来，看一下它没出故障的时候有没有制冷。如果是有制冷的话，基本就是室内传感器的问题。现在出来的风有制冷的，现在是有冷气的。把这盖子给它切开来，看一下它这个铜管，铜管是冰冷的，大管非常冷，这边是小管也是冰冷的，那就基本排除了它缺氟的问题了。主要还是考虑它室内传感器的问题吧。再略微开一下，看它多久出现故障。Later， 大概开了10分钟不到，出现了故障 F0， 风机停掉了，不转。那就把它的面板给它拆出来先，才能检测得到它的传感器组织。面板拆掉之后，就可以看到这个线路了，这个黑色的就是蒸发器的传感器线路，感觉有那么多水，难免是出问题了。看一下这个是有标记 20K 的，那用万用表测量一下，那可以看到这个组织是短路的，没组织的。那直接给它找过一个这个 20K 的，这个给它更换上去，直接就试机。Later， 传感器更换好之后，把面板恢复回去了，给它开起来，观察一下，把它调到这个制冷模式，温度设置低一点吧，给它开久一点，略微观察一下。Later， OK 了。这个运行了大概10几分钟了，没有再次出现 F0 的故障，制冷效果非常良好。那这个故障就算排除了，就排这么多，记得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